上一讲啊，我们谈了发想创意的两种路径，好像听起来啊，发想创意就是一个人坐在那儿不断的想，孤立无援，是这样吗？难道没有什么工具能够帮助我们吗？今天我就要给你讲一讲实际工作中我们可以运用的6种工具，是6种工具，不是6个工具，因为这每一种工具啊，其实也代表着一大类可以辅助你产出好想法的东西或者习惯。我一个一个的给你说说啊，你就清楚了。第一种工具啊，是地图。什么是地图呢？地图就是帮你规划路线、指引方向的那个东西。我们在前边的课程里啊，从商业目标开始，一路介绍下来，其实就是要帮你在头脑里绘制出这么一张清晰完整的、匹配实际地形的作战图。有一张地图，才不会变成没头的苍蝇四处乱撞。有的时候啊，那张地图是不是一张完美的地图，反倒不重要。你用的顺手的旧地图，或者某个你信得过的人给你随手画出的简陋的地图，如果能够正确指挥你去到目的地，也是有效的地图。这张地图可以是普世的、长期使用的。比如我有一个同事，他就说呀，他发现大多数的广告创意，他都从情趣用品这4个字开始想起就可以了。情是情感，趣是趣味，用是用处，品是品味。你看，我觉得这个情趣用品就是他给自己画出来的一张地图。这样的地图啊，无所谓谁正确谁不正确，因为创意文案的领域里头从来就没有标准答案。要是所有的创意文案工作者每人都拿着同样的一份地图，那也挺没意思的。每个人手里拿的地图都不一样，这才可能让人走进新的领域。还有一些地图啊，是临时的、短期使用的。比如具体的一个工作项目开始创意发想之前，你也许也应该先画出一张地图来，把你现在到底在做什么工作，要以什么样的步骤思路来做这个工作想清楚。地图会帮助你沿着一条线索想出一些有关联、有逻辑的东西来。我的地图是什么？咱们这门课程里，我为你一点点介绍的这些个知识和方法所拼凑成的这张知识网络，就是我自己画出来并且每天都在使用的地图。如果从小一点的角度看呢，打动人心的5个招数、idea 金字塔，也都分别是一张张小地图，它们都能指引你在某一个区域顺利前进。第2种工具啊，是骰子，也有叫骰子的。我其实一度想过，我想找人帮忙生产一种创意文案人员专用的骰子。这个骰子可能有很多面，不止6面，每一面上呢都印着一个创意的方法或者可能。每次要做一个工作，产出一个创意或文案的时候，我就可以摇摇这个虚拟的骰子，看看出来的是哪个方法，来碰撞一下要解决的问题，看看是不是正好可以想出一些东西来。而且这个骰子还应该可以好几枚一起使用。比如你有2枚或者3枚这种虚拟的骰子，那就更好了。你可以把这2、3枚骰子放在一块摇一摇，看看摇出来的结果里头，这2、3个不同的方法或素材是否本身就可以碰撞出一些什么奇怪的新鲜玩法。如果是50乘以50，那可就是2500种可能，而且每枚骰子都很可能不只有50面。随着你的阅读量跟经验越来越丰富，每一个骰子可能都会有几百个面，甚至更多。每次摇骰子，结果呢可能是个惊喜，但也可能看起来就完全像是不搭嘎的胡思乱想。但这种工具啊，就是强行让你进入一个完全胡思乱想的状态。那些骰子能够提醒你，还有哪些或许是可以想想的，还有哪些是你可能根本就想不起来的全新可能、另类组合。骰子是典型的穷举法工具，它帮你来完成 what if 这个步骤，用随机的组合来帮助你不断的穷举，不断的做旧元素的新组合。我曾经在一位外籍的创意总监手下工作，他分享过一个他整理出来的工具。他说呀，每个行业的专业人员都该有一个自己的工具箱，他这个箱子里呢，就是他认为最好用的36个工具，这是可以在你没有想法的时候拿出来救急的。这是一个典型的穷举法工具，他列出来的这36个方法就像一个36面的骰子，你可以试着摇一下，看看摇出来的结果，拿它跟你要解决的问题不断碰撞。地图和骰子都是发想过程中可以使用的。这2种工具啊，其实是把我们之前所讲的2种路径做了工具化，从路径变成工具就可以高效复用。而且这2种工具可以配合使用，地图配骰子，是不是很像在玩大富翁游戏呢？没错，地图提供方向上的确定性，骰子带来过程中的种种意外惊喜。把这2种工具协同使用，就可以玩好你的游戏。第3种工具啊，是书。书是一种工具吗？当然是。有很多书啊，是可以变成直接为你提供启发、提供灵感、提供线索的工具，包括且不限于各类广告获奖作品集、各类词典字典、各类设计年鉴、唱片封面集、诗集、笑话词典等等等等。
有时候啊，你可以拿它当做发想创意的工具用。这本书就变成了刚才所说的地图或骰子。你完全可以乱翻一下词典，看看上头有哪些词儿是可以碰撞出新想法或新组合来的，或者你可以按照字母表、词序来进行联想。而除了这种乱翻书式的用法，平时的阅读也是一个创意文案工作者的必修课。道理也很简单，旧元素的新组合，谁积累掌握的元素多，谁就更有可能碰撞出一些新的东西来。你当然可以每次涉及到一个新话题，就打开搜索引擎去搜索一下网上有没有相关的内容可以供你参考，但是临时去找呢，就总不如早有准备。如果其他人都只会临时去找呢，那些个早有积累的人就赢在了起跑线上。而阅读又分两种，第一种阅读是真正的读书，因为目前看来呀，人类智慧里头最精华的那部分还大都是在书籍中才可以找到的。广泛而深度的阅读是别的知识获取方式暂时不能代替的。第二种阅读是对社会、对人间，甚至对自己的阅读。咱们前面总在说洞察，那些个最新鲜、最准确的洞察，往往不是能从书中读到的。即使是看别的广告创意文案作品，我也不建议只从书上、从各种网站上看。固定的搜寻、观看优秀广告片，关注各种新作品，当然有用。但是啊，我总觉得现实生活中的那些电视广告、电梯广告、手机 app 里边你刷出来的广告、朋友圈里大家都在转发的广告，他们更有价值，因为那些才是真实的，他们能教会你的比各种所谓的获奖广告、经典广告能教你的更多。第四种工具是笔，笔是记录用的，你得有一个随时记录灵感或想法的工具。为什么？因为好想法、好看法，或者那些精彩的、微妙的小感觉都太稀缺、太珍贵了，别人可以任由它浪费掉，做创意文案工作的人可不能。把它们记下来是颗粒归仓，以备未来的不时之需。好在现在很多 app 可以帮你做这种记录，如果你还没有这个习惯，那我建议你现在就开始。同时，当你每次为工作进行创作的发想时，也得努力记下你想到的那些东西。这种情况下的记录，其实是强行把每个哪怕不成熟的想法也要记下来、留下来，变成有可能引发新组合的元素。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小提醒。发想创意啊，需要选择和检验，但是要在发想之后再选择检验，而不是你在发想的同时做非常苛刻的筛选，那样你可能会扼杀一些本来很有潜力的想法。要先写下来再筛选，而不是先在你的脑子里筛选，再决定把哪个写出来。这样第一是能保证你不会错过任何当时你觉得很差，但是其实有可能很好的想法。第二是你的想法可能在别人眼里是有价值的，或者对别人有帮助。第三则是能够避免思考的反复，记下来就可以想下一个了，而不是一直绕在这个想法上边。这些就是笔的价值，是记录的价值。请记住我刚才提到的那4个字：颗粒归仓。第5种工具啊，叫酒。别误会，我不是真建议你天天都喝几瓶来几两。李白斗酒诗百篇，人家李白啊靠酒，我们未必靠酒，但我们也得有一个类似于酒这样的东西。因为有时候呢，我们不仅要让自己的意识工作，还要让自己的潜意识工作。激发潜意识的东西有很多，酒只是个代表。每个人的酒可能是不同的东西，你得找找你的酒是什么。欧阳修说：枕上、侧上、马上，这是最容易写出好诗的3个地方。有人解释过这个理论，说这3种情形下呀，人都几乎是一种半催眠的状态。你的脑子若有所思，又若无所思，你再想点什么，又没想什么。我以前有位同事啊，他一直说他在看一些个特别枯燥、单调、沉闷的那些电影的时候最有灵感。我灵感最多的时候都是坐在出租车副驾驶位上的时候。我猜呀，是因为那些时候眼前只有一些无意义的大体类似的景物反复出现，他们通过眼睛进入大脑，可能自己就在做各种碰撞，在无意识的乱想。这个时候是很容易冒出一些想法的，因为不断的有外界刺激，那些东西就在你的潜意识里不断激荡。这是我自己的经验。放点音乐，泡个澡，看看小猪佩奇动画片，反正你得找到最灵感丰沛的那个姿势。最后一种工具啊，我们不用太多解释，但它却是最为重要的一种。这种工具叫脑，大脑，就是你的大脑。所有的工具归根结底还是要靠人的大脑。刚才所说的这些工具啊，都是为你的大脑服务的。工具是所有人都可以掌握、都可以用的。同样的工具，产出的东西却各不相同。真正决定那个不同的，还是我们的大脑，它所做的思考的深度和广度不同。所以，请尊重你的大脑，而尊重它的最好方式呢，就是把它用起来。创意不能依赖工具，
因为真正产出好创意、好文案的不是工具，而是你自己的知识、才华和努力。好了，今天咱们介绍的呀，是辅助产出创意和文案的6种工具：地图、骰子、书、笔、酒和脑。其实呢，这6种工具代表着6个进行创意工作时有益的习惯，就是有逻辑、多碰撞、广阅读、长记录、养灵感、深思考。而这6个工具啊，其实也是一份小小的地图，用这份地图检视一下自己的思考和工作习惯，也许也能帮你纠正一下方向，拓展一下疆域。今天的问题是，你有什么特别的思考或工作习惯吗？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